各位弟兄姐妹，大家平安。我是从玉山神学院过来，玉山神学院是培养原住民的学校，所以今天圣歌队是不是跟我标场？对啊，但是可惜我不是原住民，我是客家人，所以不好意思了，我没办法用原住民的话跟你们标场。但是我希望今天我的讲道能够跟你们一起分享这一场国语礼拜，在富强教会是我今年最后一场在出外募款的最后一场的讲道。每到每一个教会的时候，他们常常都会问我有关于地震的事情，但地震上面我实在是不是很愿意提起。但是刚刚牧师有提到我的父亲，我也想要跟你们分享一段地震的经历。0403早上7点多，花莲大地震。那时候我还在家里，我抓着我的老婆从3楼的地方往1楼的地方冲。地震完以后很多余震，所以我出门以后，然后到了大马路上面，在一个差不多10公尺离我家的地方的大马路的十字路口，去那边等待。余震还是不断的继续。过不久，在接近差不多80公尺左右的地方，突然烟雾弥漫，然后接着消防车跟救护车就不断的在我面前经过。有人骑摩托车过来说倒了，我才知道天王星倒了。接着4月14号，我的父亲，我敬爱的父亲离开了人世。带着非常悲伤的心情，在准备他的后事的时候，4月22、23号又来2次大地震。这次的地震也没有很大，只是把我当时站在十字路口上面旁边的那一栋建筑物让它倒下来的，那一栋就是富凯大饭店。接着在那清晨的3点，我被撤离。我从此就过着漂泊在外面生活的日子。所以当我在准备我这一篇道理的时候，到最后我发觉他不止在想要激励人，同时他先激励了我自己。所以我今天最后一场，我才把这地震在这整个4月份我无法忘记的4月份，然后要跟各位分享。也希望我今天跟大家分享的讲道，能够我们彼此一起激励对方。今天我们圣经节出在路加福音的第5章第1节到第7节。事实上整个故事是应该是第1节到第10节。这是有关于得人如鱼的故事。我相信大家对这个故事都非常了解，对不对？从小到大应该都听过这个故事。那这边我就不再重复。圣经里面对关于鱼的故事其实并不多。在旧约里面有关于鱼的故事，我相信大家比较熟悉的应该是约拿的故事。他被一条大鱼咬了，然后吃下去以后，在肚子里面生活了3个晚上。在新约里面，除了我们今天得人鱼的故事，就是5个饼2条鱼的故事。那我今天也要跟各位分享一个有关于鱼的故事。我本身目前聚会的教会是在花莲寿丰教会。寿丰教会是距离玉山神学院差不多10分钟到15分钟的车程。在2003年的时候，寿丰教会要庆祝社教50周年，同时间他们也面临了一个很严重的问题，就是他们的信徒只剩下8个人。所以在年底的时候，他们决定要把寿丰教会关起来。
所以，但是他们不知道怎么把一间教会关起来，所以他们推派了其中的唯一的一个长老，要去到花莲市找我的父亲，想要去询问一下怎么去关一间教会。那时候我父亲是退休多时的牧师，所以他来到我们家的时候，就问着我父亲说：“请问池牧师，一个问题。牧师，你曾经开拓很多间教会，也牧养很多间教会，而且在总会当过职，甚至于在玉山神学院当过院长。刚刚牧师有提过，所以我想请教一个问题。如果认识我父亲的人都知道，他常常会发出一个很和蔼可亲的笑容，他就看着那长老说：‘你说吧。’然后那长老就说：‘请问牧师，怎么样关一间教会？’我爸爸当场哑口无言，他不知道怎么样关一间教会，就询问说：‘你的意思是指受封教会吗？’那长老说：‘对。’我的爸爸就把眼神望向我的母亲，因为受封教会跟我的母亲有很大的连结，他从年轻开始就是在受封教会。我母亲带着心酸而且不舍的心情看着我父亲的时候，她说：‘这样好了，我们2个老的来去义务帮受封教会好。’就是这样子，我父亲从那一刻第2年的年初开始，就2004年的开始，就开始在受封教会帮忙。他每个礼拜都这样开车从花莲开车到受封教会，超30分钟左右。然后去帮助受封教会，把旧的信徒一个一个找回来，带着那8个信徒，再加上许多新的信徒，开始一个一个开拓，甚至有一群人从花莲跟着我父亲到受封教会聚会，竟然在1年7个月后，受封教会从一个50几年来都是知会的情况之下，升格为堂会。升格为堂会最主要的目的，就是要把教会能够聘请自己主意的牧师，但是依旧找不到任何一个适合的牧师。所以在这情况之下，我父母还是依旧在受封教会服务。有一年，我的妹妹带着她的小女儿回到花莲去看我父母。那时候我妹妹是在台北的中山教会当牧师，到礼拜天的一大早就被我父亲从床上叫起来，他载着我妹妹跟她的女儿还有我妈妈4个人开车到受封教会。到教会的第一件事情，就把一把扫把递给我妹妹说：“你从这边扫过来，我从那边扫过来。”接着拿着抹布把每张桌子擦干净。有时候讲到这一段，然后想到我父亲，难免不好意思。接着把讲台亲自擦完以后，准备周报，然后圣师等待的信徒来到礼拜堂。接着我母亲是在厨房里面准备着爱餐，中午的爱餐。我妹妹心里看着她，心里很感动。也很不舍，他就默默地跟着上帝说：“神啊，求你让我知道我怎样可以帮助他们。”就这样，他回到了台北。有一天，他接到了教会长老的电话，询问我妹妹说：“你愿不愿意回到受封教会当牧师？”我妹妹毅然决然就带着她女儿离开了台北中山教会，到受封教会去当牧师。他成为受封教会50几年来第一任的驻堂牧师。他的先生在第2年也辞职离开了教会，离开了台北的工作，回到受封教会帮忙。他的女儿渐渐长大，到了入学的时候，他就把她送到受封教会的旁边的受封国小开始念小学。日子开始经营受封教会，日子这样一天一天过。
有一天，他女儿回到家里的时候，竟然表现出完全无法接受的行为，还有言语。他们夫妻发觉得很惊讶，甚至开始怀疑他们回到受封教会的是不是属于上帝的旨意。在那个情况之下，他们就开始不断的寻求答案，所以他们决定到受封国小去了解一下到底是怎么情况。当他们到受封国小的时候，他们找到了老师，找到了校长。当校长指着一群小孩子在放学的时候，根本没有人来接。受封国小的校长才告诉他说，这群小孩子都是来自出于问题的家庭，不是单亲家庭、隔代教养、原住民家庭，没有的话就是外籍妈妈的家庭。他们很多人根本没有来接这小孩，让这小孩子自生自灭，甚至于来接的时候，他们的父母都是喝醉的情况之下。那时候我妹妹的心里才突然发觉，有一个声音对她说：难道你不能爱这些小孩，像爱你的女儿一样吗？她开始渐渐才知道怎么样认同在地，所以她决定每个礼拜到受封国小去讲故事，讲圣经故事给他们听，而且成立了陪读班。渐渐的，陪读班让很多人知道了受封教会，也得到了很多人的帮忙。在这中间，包括有许多可能大家都知道的团体跟个人都到受封教会帮忙过。同时间，教会的信徒也因为大家认同，社区整个认同我妹妹所做的事情，然后信徒人数一天一天的增加。那时候我从国外回到台湾参加受封教会的时候，我如果晚一点到，我根本没有位置坐，我甚至不是要坐到另外一间是在看电视的房间，没有话就要坐到外面去。有一年的过年的前一天，除夕围炉的前面，有人送了一大堆的鱼来到受封教会，希望牧师能够分享给教会的信徒。我妹妹看到这些鱼，一开始不知道怎么办，最后想想这些鱼可能对陪读班的学生有帮助，所以他们决定趁在围炉之前，把这些鱼送去给所有的陪读班家庭，刚刚好每个家庭分到2条鱼。这样子，年也过了，开学也开学了，陪读班也开始了。在一个陪读班开始的下午，当我妹妹在陪着小孩子在做作业的时候，她突然看到窗外远远的地方有一个老人骑着脚踏车，脚踏车前面放着一个塑胶袋，摇着摇着，慢慢骑到教会的门口。所以他走到门口的前面，看着他老人说：请问这位先生你好，请问我什么可以帮你的？这老人就看着他说：你是牧师吗？我妹说：对啊。他说：我是某某某小朋友的邻居啦。然后我妹就说：是哦，是有什么事情要我把他叫出来吗？他就说：不是，我要把东西拿给你，就把脚踏车前面的塑胶袋，普通的塑胶袋拿下来递给我妹妹。我妹妹看着里面包了很多报纸包起来的东西，然后她就笑着，可能想说可能是过年剩下的糖果或饼干要去分享给陪读班的小朋友，她就很高兴，就看着她说：谢谢你这样子。她说：没办法啦，谁叫我在过年期间那一个小朋友送我1条鱼啦，而且还跟我讲说好东西要跟好朋友分享。我既然吃那么1条鱼没办法，那只好我的东西跟你们分享。我妹妹不断跟他谢谢，然后他就开始诉说着这小朋友的改变，从以前多调皮捣蛋到现在多懂事，甚至会讲到好东西要跟好朋友分享。这个老人就说他从来没有
跟一个小朋友分享过东西，所以他决定要分享给教会。我妹妹不断的感谢情况之下，拿着塑胶袋，这老人掉头就骑着脚踏车，还是摇晃着走了。我妹妹走进教会以后，顺手就把这个塑胶袋放在干事的桌上，回到教室里面继续教着小朋友的作业。没有多久，突然听到干事在隔壁的房间尖叫了一声，大家冲到干事的桌前，发觉干事把那个塑胶袋里面的报纸打开来，里面满满的钞票。干事手颤抖着问着我妹妹说：“这钱从哪来的？”我妹妹说：“某某小朋友的邻居说吃我们一条鱼，然后不好意思，所以把钱所以奉献给我们。他们大家就开始算着这个钱。你们知道总共有多少钱吗？70万。一条鱼70万。不是什么名贵的鱼，只是普通的无国鱼吧。一条鱼70万。这是发生在受封教会所有被祝福的故事里面的其中之一而已。在水深之处，西门彼得昨夜去过，但是打不到什么鱼。在水深之处，受封教会只剩8个人，面临要关门。再一次来到水深之处，西门捕获的鱼很多，网险些裂开，甚至可以分享给另外一条船，让2条船围到的鱼可以满到2条船快要沉下去。再一次来到水深之处，受封教会的信徒不止人数倍增，得人如鱼，甚至于建了一所新的礼拜堂来奉献给上帝，而且在社区做更美好的工作。不禁让我们想到，为什么在水深之处可以有这么多满满的祝福呢？因为有耶稣同行。耶稣用简单而且没有什么道理，甚至带点命令的口气，对着西门说：“把船放到水深之处，下网打鱼。”这是一种邀请，也是一种试探，在试探你的心，也试探你对生命最后的底线。通常我们遇到这种试探性的邀请的时候呢，我们常常是像西门彼得回答的第一句话说：“夫子，我们整夜劳力，并没有打着什么。我们常常准备了很久，我们花了很多时间在为我们的人生，在为我们的一件事情在努力的时候，可能得到的结果不是我们所想的，或是甚至于没有什么结果。就凭耶稣这么一句话，把船放到水深之处，下网打鱼，你就去做吗？放弃其实是最简单的答案，因为要把你的船开到水深之处，要去面对这些困难，其实需要的是胆量，需要是勇气，需要对主的信心，而且要对生命的有热情。你愿意将你的生命再翻转一次。所以在2001年的时候，天主教的教宗若望保禄2世，他在发表第3个千禧年的文告的时候，特别用了一个题目，就是我今天的题目 "Duc in Autumn", 来勉励世间的人从悲伤忧愁中再一次站立起来。只要你对过去充满着感激，对现在充满着热情，对未来充满着信心，给自己再一次的机会，去面对你的挫折，去面对你的困难。之前耶稣怎么跟西门在一起？今天耶稣同样
会跟你在一起，因为我们所信的神是昔在、今在、永在的。所以 ，Dugin Alton 把船开到水深之处，给自己再一次机会面对自己的困难。Dugin Alton 把生命开到水深之处，再给自己再一次的机会，去面对你的挑战。Dugin Alton 给自己再一次的机会，去完成神交代你的使命。除了给自己再一次机会之外，也给别人再一次的机会，也给这世界再一次的机会。给你什么机会呢？给你自己有下网打鱼的机会。在上一场我讲说下网的意义，用台语解释是最简单的。我要用台语在这边来解释下网，因为下网在台语叫做爬帮，这个帮字其实跟做梦、醉帮的帮是一样，跟希望的望、跟希望的帮一样，醉帮、希望跟爬帮这三个帮是一样的发音，而且意思可以通。所以用台语来说是醉帮就亲像爬帮，总是予人希望。勇敢做梦，努力去撒网，你人生才有希望。用台语说比较顺哦。勇敢做梦，打拼爬网，总是予人希望。咱的人生才有希望。所以，我们要勇敢做梦，给自己再一次的机会，给自己下网打鱼的机会。神必定准备好丰盛在你的前面。各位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我们人生其实常常埋怨着人生的不如意，不管在你的事业上，在你的课业上，在你交朋友上面，甚至在你的感情中，你常常努力了很久，但是并不是你想要的结果，或甚至于什么结果都没有。这时候，耶稣要再一次来到你的生命中，对着你说 ：“Dug in autumn, dug in autumn, dug in autumn。”给自己再一次的机会，把船开到水深之处，把生命开到水深之处，把你的困难开到水深之处，去面对这些困难跟挑战。神必定给你的丰盛，不管你之前的结果是如何，不管你之前是成功或失败，甚至打不着任何东西，今天我们很大声、勇敢地回应着神，因为我们知道神必定跟我们在一起。所以，让我们一起学习西门彼得回答耶稣的第二句话，就是“依从你的话，我就下网。”但依从你的话，我就下网。我相信神必定准备好丰盛的生命给你们，因为这一次有耶稣同行，到达水深之处。因为神必定在水深之处准备好丰盛的生命。同时，别忘记将你们的丰盛分享给其他人，让其他人也有再一次的机会与耶稣同行，再一次的机会下网打鱼，让其他人再一次机会能够满到网险些裂开。我相信这种丰盛生命应该可以陪伴着我们长长久久。玉山神学院已经在成立超过75年以上，在这75年来，我们培养了很多原住民的传道者，他们也回到部落，在部落的教会里面服侍。渐渐的，这一代的原住民牧师，他们一个一个即将退休。照统计来说，2030年的时候，我们原住民的教会里面需要超过200个传道者。所以我们现在训练的传道者是远远不够，加上我们的学校老师也老了，我算年轻的，
但是我也不年轻了。我们需要新的，愿意陪着学生做梦、撒网的老师。所以我们学校欠缺的很多。我们正走向我们的水深之处。我们需要你们再一次给我们再一次的机会，能够将你们的丰盛也能够分享给我们，让我们在这里面可以得到你们分享到你们的丰盛，让我们可以培养出我们的学生能够像西门彼得，也能像西比泰的儿子雅各、约翰一样，成为耶稣最好的门徒。所以让我们一起低头来祷告。慈悲的神，我们知道我们常常软弱，我们常常不勇敢，因为当我们面对困难的时候，我们总是退缩；当我们面对挑战的时候，我们也不知道该怎么办。但是今天你告诉我们，你亲口开口跟我们说 "Dug in autumn"， 将我们把船开到水深之处，将我们的生命再一次开到水深之处，因为你必与我们同行。主啊，这是何等的福气，何等的光荣！求你让我们坚定我们的信心，给我们更大的勇气，让我们有胆去尝试，让我们面对我们的困难，面对我们的挑战，因为我们知道在那里有你为我们准备的丰盛。主啊，我们把我们的前途都交在你手中，这样祷告都是奉主圣名求的，阿们。